啊，战斗技巧，我最喜欢的部分。当然是被怪物殴打致死，你会想说，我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今天我就来解答你的疑惑。不过你看完之后，可能还是会一直死。首先，这游戏的战斗方式就是打带跑，连 BOSS 也一样。怪物通常都会揍你一下，你躲掉攻击之后打他一下。每次怪物的攻击都会有间隔，他们打一下都会停一下或者逃跑，所以要用这个空档去追他或者打他。那么我这边盖了一些建筑，会示范给你们看刚刚所讲的打太跑的部分。好，那就开始。反正这一段都不会有字幕啊。我们先从猪人开始。开门，开门。好，我们先攻击他一下，他会 A 我们一下，然后走掉，我们再打他，他打一下跑。好，攻击。好看，砰。打掉的，大概就像这样子。我们攻击之后，然后逃跑，攻击之后逃跑，他也一样，可是要等他等一下。好，那我们走回来。这是第二只，我们一样，攻击之后，然后跑掉，等他攻击完再打他一下。好，攻击，攻击，攻击，逃跑，攻击。逃跑，攻击，逃跑，攻击。然后我们这种状况就是在逃跑，所以只要把他打死就好了。好，大概就像这样子。再来是有些怪物被攻击之后不会反击，可以连打到死是前期比较轻松取得食材的来源。那么再来就是示范这两个部分。然后你会想说，右边那种不见了，那个是蜜蜂，蜜蜂会。你知道飞走，所以我们先把蜘蛛打死啦。OK， 好、哦，在这，他在那。换老师哎、欸，哦，揍他，揍他，他就死掉了，是不是？这是比较简单的部分。然后这个月月家伙，我们现在处理他，他也是一样，一直攻击就可以了。哎、欸，逃避哦。而如果你只要松手，基本上你可能就被打到了。还有一点就是，当你没把握打赢怪的时候，其实可以制作头盔跟盔甲，会让你防御高到可以硬打很多怪，也比较不容易死。那这是我平常穿的盔甲跟头盔，那么制作方式在这里。以上就是这游戏的战斗技巧，学会了大多数的怪都可以这样打死 ，BOSS 则很多也是，只有少部分会需要其他的技巧。这个我会分别在各种 BOSS 攻略跟你们讲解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回再见喽，拜拜。